临床上常看到很多胃食道逆流的病人，一开始吃胃药有效，可是过一段时间吃胃药的效果又变得不好。那有些人会开始尝试食疗的方式，那效果有时候还真的很不错，不过再过一阵子吃，效果又不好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本支影片我们会跟你介绍：第一，到底什么是胃食道逆流；第二，胃食道逆流的分类；第三，胃食道逆流的原因；第四，我会分享一个真实的临床案例；第五，我会跟大家解析如何去看待这个临床案例；最后，我会分享3个有效的方法来改善胃食道逆流。大家好，我是逆流医师。本支频道主要是分享有关胃食道逆流相关的知识。胃食道逆流对很多医师来说一直是一个很大的挑战，为什么呢？因为它非常难治疗。那它难治疗主要的原因，大部分都是因为观念不正确。希望借由本频道知识的分享，可以改善大家肠胃的健康。到底什么是胃食道逆流呢？你可以把胃想成是一个袋子，那食道呢，它是连接这个袋子跟你的嘴巴的中间的一个管子。那你平常吃东西的时候，食物经由嘴巴通过这个管子进到底下这个袋子之后，在袋子里面它开始会进行消化。那这个管子跟袋子中间它还有一扇门，那这扇门主要的功能是为了不要让进到袋子的东西往上再回去我们的嘴巴，或是回到管子里面，所以这扇门在有食物的时候它是会关紧的，不要让东西往回跑。那所谓的胃食道逆流就是这个门啊，它关不紧，所以它可能会往上跑到管子，或是跑到嘴巴，那这个时候就会产生一些症状。那为什么胃食道逆流的时候我们人会不舒服呢？因为我们的胃这个袋子啊，它可以忍受胃酸，可是呢，我们这个上面这个管子啊，跟我们的嘴巴，它没办法忍受胃酸，所以这些胃酸甚至这些胃蛋白酶会对这个管子跟嘴巴造成刺激，而导致不舒服的症状。传统胃食道逆流分类主要是依据食道发炎的一个程度来做分类，通常可以分作 A、B、C、D 4个等级。A 级主要是一条或多条的黏膜损伤小于 0.5 公分 ，B 级一条或多条黏膜的损伤大于 0.5 公分 ，C 级的话，食道里面2条皱褶的损伤互相延续或是融合，并且它影响总范围小于食道圆周的3/4。那第一级呢，就是2条食道皱褶的一个损伤互相延续或融合，并且大于它的圆周总长的3/4。不过上述这个分类系统有一个陷阱，有些病人在做胃镜检查的时候，他的食道黏膜几乎都是正常的，可是他们症状明明就很明显，这种我们称之为非侵蚀性的胃食道逆流，而且这类病患通常还是胃食道逆流里面最常见的类型哦。上述的分类还有一个缺点，就是不管你是哪一级、哪一种分类程度，你吃的药其实是差不多的，因为这个分类系统并没有去管造成胃食道逆流的成因，它只管发炎的程度。所以常常很多病人他在治疗的时候效果并不是很理想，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分类系统。造成胃食道逆流原因主要有3点：第一，胃酸酸度失衡，胃酸过多或是胃酸不足都会导致逆流。第二，菌相失衡，菌相失衡的时候会导致我们的胃容易产气，蠕动会变差，甚至我们的胃跟食道交接处的括约肌也会变得松弛，这些也会导致逆流。第三，胃黏膜发炎，当黏膜发炎的时候，胃的蠕动会变差，甚至胃酸的分泌也会下降，这样也会导致逆流的情形会变得明显。这也就可以解释为什么这次吃药有效，下次吃药效果就不好，因为你这次造成胃食道逆流的原因，跟你下一次可能不见得会一样。所以举例来说，比如说你这次是胃酸过多，你吃胃药有效，可是你下次发作的原因搞不好不是胃酸过多，搞不好是菌相失衡啊，这时候你吃胃药的效果就会不好，甚至还有可能会越吃越严重哦。如果觉得前面分享还不错的话，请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你的这些动作是我持续创作的最大动力。后面还有干货哦，请继续听下去哦。接下来我要分享一个真实临床案例，有位30多岁的女性，因为胃食道逆流关系，她之前有吃过胃药治疗，不过由于不想要一直吃胃药，所以她后来想要试试看用食物调理的方式来做一个保养的动作。那试了很多食物之后，发现对她来说效果最好的就是苦茶油。那于是她就空腹喝了一段时间，那到最后症状几乎都消失了。后来她也就没有再继续喝。那过了半年之后，不舒服的症状又出来了，于是她这一次没有选择用胃药去治疗，而是选择半年前的苦茶油来做一个调理保养的动
动作。不过这次效果就没有半年前那次那么理想，还是很不舒服。于是他来诊所找我看诊。那经过检查之后发现，这个病患他是属于 C 型复合型的胃食道逆流。那在给予饮食卫教之后，请他配合我的指示来做一个调理的动作。那这个病患后来他的状况终于获得好转，他也终于可以回到之前正常的生活。接下来我会跟大家解释一下，刚刚这位病患他的问题到底在哪里。苦茶油主要成分是维生素 E 以及多酚。假设这个病患他一开始的胃食道逆流是因为胃黏膜发炎引起的，那这时候他吃苦茶油的效果就会很好，因为维生素 E 跟多酚都有抗发炎的效果。可是半年之后，假设他不是属于这个类型的胃食道逆流，那他吃苦茶油的效果就会不好。好比都是疼痛，单纯的疼痛跟肌肉紧绷的疼痛，你只是吃一般的止痛药，那效果就会不好。或是咳嗽，喉咙干痒的咳嗽跟支气管发炎的咳嗽，你吃咳嗽药的反应也会不好。如果是支气管发炎的咳嗽，你只是吃咳嗽药，那效果就会不理想。半年后，这位病患他的状况比较偏向是菌相失衡跟胃的机能不足。那这个时候如果还是使用苦茶油的话，那有时候补充过多的油反而会导致我们的胃排空变慢，那不仅不会好，还有可能逆流会变得更严重哦。接下来我会教大家3个改善胃食道逆流的方法。第一招，腹式呼吸。我们平常压力大，所以交感的神经会比较亢奋。当我们使用腹式呼吸的时候，可以让交感神经放松，提高副交感神经的活性。那这个时候副交感活性变好的时候，我们贲门就会关得比较紧，那这个时候逆流就比较不会往上冲。第二招，腹部刮痧或是捏皮按摩。如果家里有刮痧板的话，会比较简单。如果没有刮痧板，也可以找一些表面比较没那么尖锐的物品，然后我们可以使用一点精油来润滑，来刮我们腹部的部位，特别是我们的胃的周围，帮它做加强。那要刮到什么程度呢？刮到这个皮肤啊，有一点泛红的情形，有一点微出血的状况。所谓的微出血不是真的有血流出来，而是它表皮底下的微血管有一点点微微的破裂，那这个时候效果会比较好。那另外一种方式呢，就不是使用刮痧板，而是使用捏皮的方式。那捏皮的方式也可以改善我们的肠胃的经络的一个运行。那要怎么捏呢？像手部这样子把它捏起来，有点像是这种感觉，把皮肤捏起来的感觉。那这个要捏哪个位置呢？主要也是针对胃的部位。那假如你有多余的时间，我会建议甚至整个肚子都给它捏得红红的，这样子效果会蛮不错的哦。第3招，把周周味加到日常饮食当中。周周味是什么？周周味是温实初推出专门针对胃部保健的保健食品。那这个产品的研发跟生产都是由我个人监制。那为什么会研发这个产品呢？当初最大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在临床治疗这类病人的时候遇到很大的挫折，什么药都开了，病人就是不会好，最后只能转诊。那后来发现，原来问题可能不是出在药物，而是出在我们不懂胃食道逆流的机转，而且处理这样机转，甚至有一些食物就可以达成。所以后来花了很多时间研发，终于研发出周周味系列，目前共计有 B、A、C 3种不同的产品。那你要怎么知道要选哪一种呢？这个部分我也帮大家想好方法了。我后来有开发出一个线上检测的系统。那这个系统呢，只要你手指点一点，就可以知道你大致上是属于哪一个类型。根据不同类型来做一个对应的调理动作，你就会找回你胃部的健康。当胃的节奏顺了，你的整个人就会顺哦。我是逆流医师，我专治逆流。